坚果是大自然的馈赠，但身体有话说，胆囊息肉的朋友。这4种先缓一缓，照顾好胆囊，是给身体最安静的一份慈悲。下面这些内容可能是你今年听过最值钱的一堂养生课。我跟你讲，很多人来找我说自己每天吃坚果，吃得非常认真，核桃、腰果、夏威夷果一把接一把，觉得自己在养生。结果体检报告一出来，胆囊息肉，然后他们就问我，老师，我明明吃的都是好东西，怎么身体反而出了问题？我每次听到这个问题，都会先笑一笑，然后告诉他们，你没有做错，你只是没有先问过身体的意见。这就是现代人养生最大的盲点。我们太相信这个东西好，却忘记问这个东西对我现在的身体好不好？好不好是2件事。坚果好不好？当然好，大自然用了几千年来告诉我们，种子里藏着生命最精华的能量。但是你的胆囊现在准备好处理这份精华了吗？这才是真正的问题所在。你有没有注意过，有些人吃完坚果之后，右边肋骨下面会有一种闷闷的感觉，或者消化特别慢，胃里像压了一块石头。如果你有胆囊息肉，这种感觉你应该不陌生，身体一直在跟你说话，只是我们太忙，没有安静下来听他讲。今天我要跟你谈的不是坚果有没有营养，这个问题不需要讨论，答案是肯定的。我要跟你谈的是4种坚果，为什么胆囊息肉的朋友要暂时放一放，以及如何真正从内而外地照顾好你这个被你忽略已久的胆囊。这不是限制你，这是教你怎么对自己好。你知道我很喜欢研究古人是怎么吃东西的，不是因为古人什么都对，而是因为古人在没有仪器、没有实验室的情况下，单凭观察和体会，就总结出了很多让现代医学都叹服的智慧。这种智慧不是迷信，是几千年的人体实验。中国传统医学里有一句话叫做五味入五脏，酸入肝，苦入心，甘入脾，辛入肺，咸入肾。脂肪厚重的食物，古人叫做高腻之品，这类东西走的是肝胆这条路。你吃进去的每一口油脂，最终都需要胆汁来处理。胆汁是什么？是你的胆囊储存浓缩之后，在你需要消化脂肪的时候，释放出来工作的东西。古人虽然不懂胆汁这个词，但他们知道吃太多油腻的东西会让人肝气郁结，胆气不畅，人会变得烦躁，消化不良，右侧胸胁不舒服。黄帝内经里说，胆是中正之官，决断出焉，胆主决断，主疏泄。它不只是一个储存胆汁的袋子，它还跟你整个人的气机流动有关。胆气通畅，人才能思路清晰，消化顺畅，情绪平稳。胆气不利，则诸病丛生，这是古人的原话。我特别喜欢研究古代僧侣的饮食。很多人以为出家人吃素是宗教规定，没错，但你仔细看他们的饮食结构，会发现里面有非常深的身体智慧。禅宗有过午不食的传统，少油少腻是基本原则。不是他们不懂享受，是因为那些修行有成的老和尚身体非常敏锐，他们知道油腻的食物会让身体沉重，心神涣散，不利于禅定。而现代研究告诉我们，油腻饮食会让胆囊反复剧烈收缩，长期下来对胆囊壁的刺激是持续性的。古人不是不懂享受，而是懂得等待身体准备好。这句话我希望你记住，等待不是退缩，是一种深刻的自我觉知。好，讲完古人的智慧，我们来看看现代医学怎么说。因为我知道有些朋友光听古人讲还不够，还需要数据，需要机制，需要科学解释。这很好，我们两边都照顾到胆囊息肉。用最简单的话来说，
就是胆囊壁上长出来的小凸起，大多数是良性的，常见的有胆固醇性息肉，也就是胆固醇沉积形成的，还有腺肌症，还有炎症性息肉。很多人检查出来之后非常恐慌，觉得自己得了什么大病。其实大部分情况不需要马上手术，但是需要认真管理。管理的核心就是饮食。要理解为什么高脂食物对胆囊息肉的朋友是负担，你必须先了解胆囊是怎么工作的。胆囊平时负责储存肝脏分泌的胆汁，并且把它浓缩。当你吃进去油脂，小肠会分泌一种叫做胆囊收缩素的激素，这个激素一出现，胆囊就会强烈收缩，把里面储存的胆汁挤出去，帮助消化脂肪。这个动作每吃一次高脂肪食物就会发生一次，而且是强烈收缩。问题就在这里，胆囊壁上如果已经有息肉，每一次强烈收缩，息肉就会受到刺激和压力，长期反复刺激，息肉可能增大，可能增多，严重的情况下还需要手术介入。坚果的脂肪含量，我告诉你，一点都不低。核桃大概是65%的脂肪，夏威夷果最高，接近75%，腰果大概44%，花生大概50%左右。这些数字每一个都意味着你的胆囊要做大量的工作。我不是要你永远不吃坚果，我说的是在胆囊息肉没有得到妥善管理之前，这道题暂时先不要做。不是坚果的错，是你的胆囊现在还没准备好来处理这件事。现在我来跟你讲这4种坚果为什么要暂缓，以及你可以怎么做替代。每一种我都会从古人的角度和现代营养学2个方向来解释，因为我认为真正的养生智慧是让古今2种声音合唱，而不是互相打架。先讲核桃。核桃在中国传统医学里是非常受推崇的食物，被称为补肾益脑的佳品。古书里也提到它能润肠通便、温补肾阳，这些都是事实，我不否认。但问题是中医同时也有一个概念叫做补而不运，意思是说，如果你的消化系统和相关脏腑的运作能力跟不上，再好的补品也会变成身体的负担，甚至形成滞，也就是气机淤堵。对于胆囊已经有息肉的朋友来说，核桃那65%的脂肪会要求胆囊一次性做非常大量的胆汁分泌工作。这不是补，这是在让一个已经疲惫的工人继续加班。现代营养学的角度来说，核桃富含 Omega-3 脂肪酸，对心血管确实有好处，这一点研究非常充分。但 Omega-3 再健康也是脂肪，也需要胆汁乳化才能吸收。换句话说，你吃进去的每一颗核桃都在召唤你的胆囊用力工作。对于正常健康的胆囊，这没有问题。对于已经有息肉的胆囊，这就是反复刺激。我的建议是，先把核桃从每日零食清单里拿下来，等胆囊状况稳定，在医师的指导下，再视情况少量摄取。如果你特别想要 Omega-3 的好处，可以考虑从深海鱼类来获取，或者少量亚麻籽，它的 Omega-3 含量同样丰富，但整体脂肪总量比核桃低一些，对胆囊的负担相对较轻。接下来讲夏威夷果，很多人叫它澳洲坚果。我每次讲到这个，很多人都很惊讶，因为夏威夷果在很多人的印象里是高档养生零食，价格不便宜，感觉应该很好。确实，它的单不饱和脂肪酸含量很高，对心血管有一定的保护作用，这个我也承认。但你知道吗？夏威夷果的脂肪含量是所有坚果里最高的，大概在73%到76%之间。也就是说，你每吃100克夏威夷果，里面将近3/4都是脂肪。从古人的角度来说，这类极度滋腻的食物被认为容易滞气爱胆，
特别是对本来就有胆气不畅问题的人，吃这类东西等于是在一条已经有些堵塞的管道里继续灌入浓稠的液体。古人的表达很形象，我觉得比任何数据都直观。现代营养学则告诉我们，正因为夏威夷果的脂肪以单不饱和为主，它反而比多不饱和脂肪更难被快速代谢，消化过程会让胆囊长时间处于收缩状态，而不是短暂一次收缩就结束。这对于胆囊息肉来说是一种持续性的刺激。我的建议是，夏威夷果这个先放一放，想换个高级零食，后面我会跟你讲什么可以替代。第三种，花生。很多人说花生不是坚果，你为什么要讲它？我知道严格来说花生是豆科植物，但在我们日常的饮食观念里，花生一直被归在坚果这一类。而且更关键的是，花生对胆囊的影响是我非常想跟你讲清楚的。中医里有个观点，花生性味甘平，但过食容易动风助湿。湿在中医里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概念，湿邪一旦形成，会让整个中焦，也就是消化系统这一块运作变得沉重迟缓。湿热体质的人，或者已经有胆囊问题的人，吃花生尤其要谨慎。这不是我发明的说法，历代医家都有类似的记载。现代营养学这边有2个问题我想特别提。第一是黄曲霉毒素的风险，花生如果储存不当，非常容易产生黄曲霉毒素，而黄曲霉毒素是已知的强致癌物，特别是对肝脏和胆囊都有影响。市面上的花生制品品质参差不齐，这个风险是真实存在的。第二，花生和花生酱都是能强烈刺激胆囊收缩素分泌的食物，这意味着你的胆囊每次遇到花生都要做出非常积极的反应。胆囊息肉在这种反复刺激之下不是件好事，花生酱尤其要特别注意。很多人以为花生酱吃起来不油，其实市售花生酱脂肪含量极高，有些还额外加了氢化植物油，对胆囊来说这是雪上加霜。我的建议是，花生和花生酱在胆囊息肉稳定之前，先从饮食里移开。第4种，腰果。腰果是我认为最容易被忽略的一颗温柔炸弹。为什么说温柔？因为腰果的口感不像核桃或夏威夷果那么腻，入口比较清爽，很多人吃了一把又一把，完全没有感觉到负担。但是它的脂肪含量大约是 44%， 加上我们平时买到的腰果大多是盐焗腰果、蜂蜜腰果，各种调味版本，额外的盐分和糖分，本身就会给身体增加额外的代谢压力。中医的角度来说，腰果性温，适量食用没有问题，但对于体内已经有内热倾向的人，或者胆囊有慢性炎症的朋友，过食腰果容易助热生火，热扰胆腑，让原本就不安分的息肉更加活跃。我跟你讲一个很有意思的细节，很多人吃坚果是在下午3、4点当零食吃，那个时间点很多人已经好几个小时没有正式进食，胆囊里积累了大量的浓缩胆汁，这时候突然吃进去高脂肪的腰果，胆囊会在短时间内急速收缩，这种情况对胆囊息肉的刺激是非常直接的。所以我说，腰果不只是脂肪本身的问题，是吃法的问题，是时机的问题。在胆囊息肉还没处理好之前，这颗温柔的炸弹还是先放着吧。讲了这么多不能吃的，你可能开始觉得有点委屈。没关系，我理解，因为吃东西本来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突然被告知很多东西要暂停，心里难免有些失落。但我今天一定要把这个可以吃什么讲清楚，因为养生从来不是只有禁止，真正的照顾身体是找到对的替代，让你既不委屈，又真的在帮助自己。我先说板栗
板栗在中国有个美称，叫做肾之果，也叫甘果之王。古人认为板栗补肾壮腰，强筋健骨。从现代营养学来看，板栗和其他坚果最大的不同就是它的脂肪含量极低，只有大约 2% 左右，主要成分是淀粉和糖。这意味着你吃板栗不会大量刺激胆囊收缩素的分泌，胆囊可以非常轻松地面对它。对于胆囊息肉的朋友来说，板栗是一个难得可以放心享受的坚果类食物。当然，板栗糖分不低，不能无节制地吃，但作为偶尔的零食或者主食的一部分是非常合适的。再来说南瓜子和葵花籽，这两种我一起讲，因为它们有一些共同的特点。相比于我前面讲的那4种坚果，它们的脂肪含量相对适中，而且含有一些对胆囊健康有帮助的营养素。南瓜子含有的锌和镁，对维持胆囊壁的正常功能有辅助作用。葵花籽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E， 有一定的抗氧化作用，可以帮助减轻胆囊的慢性炎症反应。当然，少量这2个字非常重要，一天1小把，不要超过这个量。我还要特别介绍一个东西，莲子。莲子在佛教文化里有非常特别的地位，出淤泥而不染，是清净心的象征。从医食同源的角度来说，莲子性平，味甘涩，入心脾肾经，它能清心健脾，安神养气，而且脂肪含量低，对胆囊几乎没有额外的负担。煮粥的时候放几颗莲子，或者泡水喝，对于长期情绪紧绷、睡眠不稳定的人特别好。我之所以特别提到情绪，是因为后面我会跟你讲情绪和胆囊的关系远比你想象的深。除了吃什么，怎么吃也非常重要。有几个原则我想跟你分享。第一，少食多餐，不要让自己长时间空腹，因为空腹时间过长，胆汁在胆囊里越积越浓，胆固醇浓度越来越高，形成结晶的风险也会增加，这对息肉也是不利的。规律进食才能让胆囊有节律的工作，不要让它处于长时间积压突然爆发的状态。第二，烹饪方式是关键，蒸、煮、炖是胆囊最欢迎的烹饪方式。油炸、爆炒、高温烧烤会让食物的脂肪负担骤然增加，对胆囊来说是很大的压力。就算是一样的食材，用不同的方式烹饪，对胆囊的影响可以差距非常大。第三，我要推荐2种传统的护胆饮品。第一个是金钱草茶。金钱草在中医里是非常经典的利胆、排石、消炎的药材，用它泡茶喝，能帮助胆汁的流动，防止胆汁过度浓缩。第二个是玉米须水。玉米须在民间一直有利胆、利尿的用法，把新鲜或干燥的玉米须煮水喝，淡淡的，味道不难接受，长期来说对胆囊的保养有一定的帮助。这2种东西都是药食同源的典型便宜，容易取得，却是真正在照顾你的胆囊，不是在做表面功夫。我们来讲一些很多人都忽略的日常功课。因为照顾胆囊不只是吃什么不吃什么的问题，还有一些生活习惯是直接影响胆囊健康的，但几乎没有人会特别提到。首先是早晨的第1杯温水。我知道这个说法你们可能听过很多次，但你知道为什么对胆囊特别重要吗？经过1夜的睡眠，你的胆囊里已经积累了几个小时的浓缩胆汁，整个消化系统还处于半休眠状态。这时候喝1杯温水，大约200到250毫升，水温接近体温，可以温和地唤醒消化道的蠕动，同时促进胆汁开始流动，防止胆汁长时间淤积。不是冰水，不是咖啡，是温水。这1杯水是你每天早晨给胆囊最简单最温柔的问候。
然后我要跟你讲一个很多人从来没有想过的联系情绪和胆囊的健康有直接的关系。中医里有句话说得很精准，肝郁气滞，胆汁疏泄不畅。肝和胆在中医里是表里关系，一体两面。你的情绪，特别是长期的压抑、愤怒、焦虑、烦躁，会直接影响肝气的疏泄，进而影响胆汁的正常分泌和排放。古人说气大伤身，这不是随便说的比喻，是真实的生理机制。现代医学同样证实了这一点。研究发现，长期处于压力状态下的人，胆囊的排空功能会受到明显影响。胆囊排空不完全，胆汁就会在里面淤积，胆固醇的浓度升高，形成结晶的概率增加。对于已经有息肉的胆囊来说，这是很不利的内部环境。所以我要说，你的愤怒、你的焦虑、你长期积压的委屈，这些才是胆囊最沉重的负担，比那几颗坚果更伤害你的胆囊。养生不只是吃对了什么，是活对了什么。禅修和冥想，我不是要你出家，但有意识的让自己每天有几分钟的安静，无论是深呼吸、散步、打坐，还是只是坐在窗边什么都不做，这对于调节自律神经系统、改善胆囊功能是有实质帮助的。情绪的平静是最深层的护胆之道，这是古人几千年来一直在告诉我们的事。最后，我想跟你讲定期复查这件事。很多人听到胆囊息肉，要么完全忽视它，要么每天活在恐惧里，这两种都不是正确的态度。定期复查，按照医师的建议，一般来说每6个月到1年做一次腹部超音波，追踪息肉的大小和变化。这不是在制造恐惧，这是在慈悲地看见自己的身体。佛教里有一个概念叫做觉知，不是评判，不是抗拒，是如实的看见。你的胆囊，你的身体，每一个细胞都在努力的为你工作。定期检查，照顾饮食，管理情绪，这不是麻烦，这是你对自己身体最基本的尊重和感恩。讲到这里，我想把今天所有的内容用最后一段话来收住。我们今天从坚果讲到胆囊，从古人的智慧讲到现代医学，从饮食讲到情绪，讲到日常的生活习惯。你可能觉得老师今天讲了很多，信息量很大，但如果你只记得一件事，我希望是这句话：暂时放下那把坚果，不是亏待自己，是真正听见了身体的声音。慈悲这2个字，我们习惯把它朝外，对他人慈悲，对众生慈悲。但佛教最深的教导里，慈悲是没有方向的，它同样朝向自己。你的身体是你这一生最忠诚的伙伴，它从你出生那一刻就陪着你，从来没有离开过。它会流汗提醒你热了，会疼痛提醒你受伤了，会长出息肉提醒你该慢下来了。他说的每一句话都是善意，我们有没有好好听过？照顾好胆囊不是一件复杂的事，也不是一件需要花很多钱的事，它需要的只是你愿意停下来，安静一下，认真问问自己的身体，你还好吗？我能为你做什么？这才是最深层的养生，不是追求某种食物，不是相信某个偏方，而是回到自己身体的内部，与它建立真实的连结，听见它真正的需要。身体是你今生最忠诚的道场，善待它就是修行。